油蘸水，吃把贵州的烧烤和烙锅件，灵魂在于这坨生猪油。当猪油融化之时，将食材在活油蘸水里来回翻滚几次，裹上满满的配料，淡淡的酸辣味会从喉咙直冲到鼻腔，很是开胃。这种来自大方的活油蘸水制作并不复杂，分别加入葱花、苦蒜、香菜、折耳根、蒜苗、小米辣、黄豆、胡辣椒、猪油、红酸汤，这是专属于贵州人的烤五花肉。把炙烤后的五花肉和馋嘴花生用生菜包裹着，在视觉和味觉的双重刺激下，每一口都是满足感。这就是贵州烧烤的魔力，